长旺面。这道发源于清代道光年间的前地风味，最精妙的奥秘藏在臊子里。取猪大肠，以八角、桂皮文火慢煨，搭配当地特有的脆臊，便构成了长旺面令人难忘的油香与滋润。所谓脆臊，实则是将五花肉丁经小火慢炸后形成的黄金酥粒，兼具酥脆与汁香。点睛之笔的血旺，讲究现烫现吃，嫩滑的质地与艳红的辣油交相辉映，成就了红而不辣、油而不腻的味觉层次。搭配特制的鸡蛋面，金黄透亮的面条弹牙劲道，在浓汤中舒展却不失筋骨。老饕们总说，端起碗将面汤一饮而尽，才是对这道百年美食最地道的礼赞。